译者陈丽妍综合报道。49岁的韩星吴达树堪称是南韩电影中最为人熟知的绿叶，获奖无数，未料日前竟传出性骚扰丑闻，震撼外界。昨韩媒爆料，他和拍拖五年的音乐剧女星蔡国熙恋情告吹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日前有受害者爆料曾遭到吴姓男星性骚扰，痛斥他是变态恶魔，令他过去20多年来一直接受精神治疗。之后又有一名女性指控同样受过吴姓男星的毒手，指他曾趁在四下无人时将手伸进他的短裤里乱摸，心境令人发指。不过无论是性骚扰事件或分手传闻，吴达树的经纪公司昨天皆沉默拒答，三缄其口对媒体表示很抱歉，对于和吴达树有关的问题我们无话可说。吴达树左经报性骚扰丑闻，左右传出和拍拖五年的女友蔡国熙右分手，翻涉字 OSM。